平安。挑战很大哦，前几天开始头痛哦，痛，然后今天声音就怪怪的。今天要讲的主题是生命中的试炼。其实昨天晚上才把讲稿整个打好，讲得不好请多包。我们的世界是上帝所造的，那气候更是我们人无法掌控的。上半天晴空万里，那下半天可能却乌云密布，然后就刮风下雨，甚至来一个台风啊，就会让人家受伤，然后房屋损坏，甚至就会丧命。那我们的生命也是上帝所赐的，成长的每个过程都有不同的挑战，相信没有人的一生是平顺安稳的。学生的时期有课业跟升学的关卡，那出了社会就会有工作啊、人际上的问题，婚姻也有经济、生养等等的家庭压力。然而这些许许多多大小事就堆叠成我们的人生。那相信基督徒和一般人的生活一样，我们常会遇到困难、病痛、诱惑，叫我们变得软弱。也常常会因为别人的一句话或一个动作，就让我们陷入无止境的猜疑和仇恨当中。基督徒和一般人不一样的地方，是我们有爱我们的天父上帝，他的爱让我们有平安和盼望，让我们不会自怨自艾，而且能在患难中思想上帝的心意，领悟到他对我们的爱，然后心怀感恩。罗马书5章3到5节说，在患难中也是欢欢喜喜的，因为知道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生盼望，盼望不至于羞耻。患难的原文字义是压力，在各式各样的事物加在我们身上的时候，例如缺乏、困窘、愁闷、迫害和孤单。那忍耐的话原文不是消极的承受，而是积极的战胜、克服人生的试炼、磨难的精神。老练，它希腊用字是指金属经过了锻炼，把一切杂质提炼清除，所以老练是指炼净、纯洁和美好的品格。忍耐是指坚持到底的能力，老练是为坚强的性格，那盼望是建立于相信那慈爱的神，以致永不叫我们失望。今天我们跟从主，必须在患难中也是欢欢喜喜的，因为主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我们必须有这个属灵的认知，生命中有些苦难、不如意的事，其实都是上帝在考验我们。他知道我们生命需要改变，他要我们在患难中学习功课。但是在患难中能欢欢喜喜的去经历的人不多，我们往往过分注意了那些难处，忘却了准许他们进入我们经验中的神。哥林多前书10章13节说：你们所遇见的试探，无非是人所能受的，神是信实的，必不叫你们受试探过于所能受的。在受试探的时候，总要给你们开一条出路，叫你们忍受得住。我们不要被患难压倒，相反的，我们可以喜乐把这些看为属灵的操练，让我们生命有成长的机会。保罗在罗马书5章3到5节教导，生命中的患难会使我们产生敬畏的心，但我们抱怨会阻碍神的工作。要如何才能克服抱怨？有以下几点跟大家分享。第一，记住你遇到的困难不会让神大感意外，因为一切都在他的掌握之中。第二，相信神会给你智慧和方法来解决你的困境。第三，祷告，坚定的信靠神，告诉他你对他的美意有信心。第四，满怀期盼的等候神，相信他会成就他最完美的心意。第五，
之前就开始赞美神。这些替代抱怨的方法，给神一个机会，他在我们身上，在我们周遭的环境中任意的工作。最让我们蒙福的是，即使环境不变，神仍会用这些困境改变我们，使我们成长。要知道，当上帝试验我们的时候，也是我们试验上帝的好机会。我们可以把他的应许拿来放在他的前面，尽量的向他索取我们在试炼中所需要的一切。诗篇91篇15节，上帝说：“他若求告我，我就应允他；他在急难中，我要与他同在，我要搭救他，使他尊贵。”诗篇46篇1节也说：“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在我身上，刚刚就经历了2个见证，就上个礼拜的主日，我跟着我服务的医院富丰神经医院要到那个大理区的西湖老人会去做那个流感疫苗的施打。那从我同事告诉我说，10月2号要去这个地方的时候，我就开始很紧张，因为其实西湖里就是我先生公婆住的那个里。那大家也知道说，我大概2年多前就带着孩子自己住到外面了，所以我很担心在这个活动里面我会遇见我的婆婆或是我左邻右舍的亲戚。那因为在医院里面负责社区服务这一块只有我跟我那个同事，所以我也没办法推迟说那个礼拜天我不去，所以回来的时候我就开始祷告神，然后我也先跟同事预告说，我如果看到我认识的人或是我婆婆的话，我可能就去躲一下这样子。那他也很好，他也同意说，如果这样的话，就先告诉他一下，我就先离开这样。其实从知道这个讯息到那天早上，我一直晚上闭起眼睛，我就一直祷告神说，不要让我遇到什么人。那我能做的也只能不断的祷告，求上帝让我顺利的完成这个工作。那一天早上，我需要带我同事还有那些要用的物品，我就先让同事下车，把物品卸下来之后，因为那个活动中心原本有一块空地，只是那一天是板凳，所以前面的空地不多，所以我就把我的车子移走，我就把我车子开到对面，应该是那个是一个工业区。然后那一天，我记得太阳很大，然后我想要把我的车停到那个比较靠路边这样。其实那一天我对那个环境不熟悉，那天太阳是从正面这样子照过来，那很刺眼，我就没有注意到我的右手边那里其实有一条水沟，就空右侧的就进到那个水沟，然后进退不得。我当时很紧张，因为那个工业区礼拜天公司都休息，都没有什么人。然后我就下车看了一下，然后我往前走，我发现有一个公司门口停了一部那个厢型车。那看了一下，刚好有个人在那拉水管，其实他出来洗车。那我就过去拜托他，看可不可以帮我想办法帮我把车子弄起来。结果他来看一下，他就跟我说：“你车上有没有千斤顶？”我印象中，我的后车厢的那个工具啊，包括那个备胎，其实在每一次的那个进厂维修的时候，那些东西就不翼而飞，什么时候被偷走我都不知道。就跟他说我没有，后来他就进他的工厂，然后又在他的车上终于找出一个千斤顶，他就先把我的车子顶高之后，又找了一个那个掌把放在车轮下，然后再手摇再把那个千斤给摇下来，然后让我的车轮可以顺利的上来这个路面上，然后就可以把车子移走。但我不知道为什么会那么倒霉哦。然后
后就在很紧张、时间很紧迫的状况下发生这种事。那一处理这个事件下来，大概就花了我1个小时。那我们的活动是9点开始，我就赶快只能跟他口头道歉，然后我就回去那个社区里面帮忙。那其实那时候只是觉得说，很感谢主，他在这个周末早上就派了这个天使来帮助我，让我可以顺利的脱困。然后，我后来在整个施打疫苗的那过程中，包括最后还要帮医生播放 PPT， 让他完成那一场的卫教。然后我也庆幸在整个过程中我都没有看见我婆婆，也没有看见任何的熟人，那我就可以顺利的完成这样子的工作。那我真的相信上帝与我同在，如同那个箴言16章第3节所说的，你所做的要交托耶和华，你所谋的就必成立。上帝垂听了我的祷告，他顾念我，他知道我的难处。我的难处就是我的车子的问题，然后还有我的软弱。我的软弱就是我不想面对我夫家的人。他同时免去我的困难跟担忧。那我回家之后，我就想说，我那天他给我处理了那么久，然后在太阳底下给他刚在千斤顶，我只有口头上这样答谢，我觉得跟他对那个先生，我觉得非常过意不去。那我就想说，我应该要再到他们公司，再郑重的答谢他。那刚好那天早上我上班，我才知道说我同事还要再去那个西湖里找那个里长。那我就跟我同事说，那我跟你去，我要去给我要去送一下那个礼给那位帮助我的先生。可是其实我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我以为他是公司的老板。后来我就先去我弟那边拿了一盒我们家的冰淇淋，我的想到就是这个，因为天气很热，然后我就拿过去。我刚开始进去的时候，跟那个小姐讲说，我要找你们老板。结果他就说好，老板在现场，就带我去一看，是一个白发苍苍的人坐在那个地上，好像在坐车床吧。我说不是，我不是要找这个人，比较年轻一点的。然后他开了一台厢型车，这样，他找我去另外一个现场。对，就是那个先生。我后来才知道他姓吴。他说他那天也是闲来无事，然后就跑到公司来，然后就在那边洗车这样子。那我觉得我那一天就是就是很真诚的献上我的礼物，然后感谢他。他还说还要跟公司其他同仁分享。我觉得在我们的言谈之中，我很感谢主。我觉得借着这个机会，我可以表达感谢，然后再来就是可以行销我们公司的礼品，然后再来我有跟他介绍我是故宫城西医院的护士，这样子也让我免费做了广告。那当下我就领悟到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所以我真的忍不住的要感谢赞美主。在哥林多后书12章9到10节，他对保罗说：“我的恩典够你用，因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所以我更喜欢夸自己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我为基督的缘故，随以软弱、凌辱、危难、逼迫、困苦，都是可喜乐的，因为我什么时候软弱，什么时候就刚强。”弟兄姐妹，你现在是处在什么光景呢？今天我想要与大家共勉的是，虽然时间一年一年过去，人事跟环境依旧不变，但是要知道我们并不孤单。上帝给我们一个免费的热线电话，就是每天24小时全年无休的开着机。这个电话就是祷告，它时时与我们同在，保护我们。不打盹也不睡觉，我们借由祷告，让它翻转我们的眼目，改变我们的属灵生命，让我们可以在患难中欢欢喜喜的去经历一切上帝要我们经历的。
哥林多后书1章4节，我们在患难中，他就安慰我们，叫我们能用神所赐的安慰去安慰那遭各样患难的人。求主让我们的生命经得起试炼，能为主发光发热，并且成为别人的祝福。以上，谢谢。